用杂粮手吃涮，用杂粮。把车开上了，上来。这下不得上去啊！不得上去啊！要脚板给靠，都要后腿，要脚板给外头拍打。你袋子上就是去吃咸咸喝的球啊！人老实还是靠着粮食好吃。比好是干，都是全部，都是好。就把这开吧。要对我也这是啥不讲？轻了东西啊，那个冲动这种是吧？好吃。你这是把轻的东西。哎，好吃。这放自己这个。这才是这么个东西。我这吃呀，我好，我这这个盐哈，你看我肯定出来这是手工调好这的方向，我给哦，敲的、泥的、豆子的，别多，豌豆子，豌豆、米、荞、胡麻呀。胡麻给加进来，胡麻放那个，我听着不累。啊，没了给炸成鱼，这是一个这吃鱼啊。鱼是这别说没这给提价那些，这样子成本还强，百块没了这些。好，给定两天吃到，给来2天到3天吃到，给怕给我一个。哦，这咸是怎么样的？我和老先生家个天这山哈多，这真的是盘可都山上的。祖先这是啥？哦，祖先这是啥？这看这桌布这里面给看这有个这啊，新袋子就2块钱，给2块给新袋子。这是2层楼的药，2层楼的药。就是的，哦哟，这黑怕是不敢进去这的。这么深啊！3轮车前头还有半截子。这是讲有自食的药。我看这个挖药，看别这张，是的啊。你看过来这玩意？哎呀！这是个药口子像那么深。这要是一个人，挖到行啊，一个人给挖的，给他干嘛了？挖这个水啊。哦，我挖这么深。哦，对对对。哦，2块3。摸，桥的话现在都没有一个价格，这还比别人出的高。好。哦，能行，走了啊！哦。今个喝茶了这，走的是吧？餐饮都干嘛？干。那个不多谢谢。哎呦，谢。哎呦。咦，可操！
下去又超车对吧？哎呀，还给你点个大拇指。辛苦了啊！哦，超出这帮其实。来，这个包子。哎呀，这个还得给他留下。哎呀，好吃吧？我是高汤吧。好吃饺子就行了。水这就不拿嘴巴给水出来了。咦，不行是啊。这个人家衣服。哦，是是。大家跑，赶紧打吧！谢谢。哎，哎，可以了，不错吧？起来。哇，今天是落点吃下。哎，这40变成这后背了，窗子老百姓的东西出去好呗。这后背是。实话说，老百姓说的东西好东西。哎，我这是可以了。哎呀，呀，辛苦了，点个赞。这个是点豆子。点豆子。哎呀，哎，后面小鸡蟹似的。哦，小鸡蟹似的。这勤劳持家了不得。再喝两下给你切掉了。